北欧神话巨狼芬里尔传奇。在北欧神话的深邃传说中，有一头巨狼，它的名字是芬里尔。它并非寻常野兽，而是邪神洛基与女巨人安格尔伯达的长子，血脉中流淌着巨人族的原始力量与神族的狡诈智慧。在古老的预言之中，芬里尔与其兄弟世界之蛇伊梦加的妹妹冥界女王海拉共同构成了悬在众神头顶的三重阴影。他被注定为诸神黄昏的关键引发者，是悬在北欧众神头顶的达摩克利斯之剑。起初，芬里尔只是一只在阿斯加德金厅中奔跑的幼狼，众神对这个邪神之子抱有好奇，奥丁将他带回神域，希望透过监管来改变预言的实现。然而，芬里尔的生长速度远超常理，体型日益激烈的膨胀，随着他日益壮大，双眼燃烧着如同熔岩般的金光，低吼声能震动宫殿的基石。阿斯加德的氛围从好奇转为阴郁的恐惧，众神意识到这并非一只可以看家护院的猛犬，而是一头注定吞噬世界的怪兽。除了战神提尔之外，没有任何神明敢于靠近他。提尔是唯一愿意直面芬里尔锐利牙齿的神，他每日亲自喂狼喂食，试图用勇气与诚信维系着脆弱的和平。然而，众神内心的恐惧已生根发芽，他们决定必须在灾难发生前，将这头猛兽永远束缚。众神先后打造了2条坚固的铁链，谎称是为了测试芬里尔的力量。芬里尔年轻气盛，轻易地崩断了第1条锁链莱丁与第2条锁链德罗米，众神的恐惧随之加深，他们明白反铁无法困住这头魔狼。奥丁派遣使者前往侏儒的国度，请求打造一条无法挣脱的魔链。侏儒工匠们收集了6种世间不存在之物：猫走路的脚步声、女人的胡须、山的根须、熊的肌腱、鱼的呼吸、鸟的口水。这些虚无缥缈的材料被锻造成魔链格莱普尼尔，看似细软如丝带，却坚固胜过钢铁。当众神再次带着格莱普尼尔来到芬里尔面前时，这头拥有野性直觉的巨狼察觉到了空气中流动的欺骗气息，他拒绝被绑，冷冷地说道：这条丝带看似无害，但若它是魔法所致，我便不再是你们的玩物。芬里尔最终提出了一个残酷的条件：若要我戴上这条锁链，必须有一位神将手臂放入我的口中，作为诚信的抵押。若你们无诈，我便松口；若有诈，这手臂便是代价。现场陷入了死寂，众神面面相觑，无人敢于牺牲。唯有战神提尔，为了维护神域的安宁与个人的荣誉，毅然走上前，将自己的右手伸入了芬里尔张开的巨口之中。这一刻，勇气与信任交织，却也埋下了悲剧的种子。当锁链扣紧，芬里尔发现自己无论如何挣扎都无法脱困时，他意识到自己被彻底背叛了。那眼神里有愤怒，有失望，还有被信任之人背叛的悲凉。巨狼合上上下颚，咔嚓一声，提尔的手臂应声断裂，鲜血染红了神域的土地。提尔失去了右手，从此只能以左手持剑作战。这一刻，神与兽之间的信任彻底毁灭，只剩下血海深仇。芬里尔被用一根贯穿颚骨的巨链固定在荒岛之上，口中流淌的唾液汇成了名为瓦恩的毒河。北欧神话中，提尔的牺牲被视为必要的代价，但也象征住秩序在面对混沌时，往往必须付出无法挽回的损失。时间流转，预言中的末日诸神黄昏终于降临，大地剧烈震动，所有的束缚纷纷断裂。芬里尔挣脱了多年的囚禁，他的愤怒积累了数个世纪，此刻化为毁灭的火焰。在维格里德战场上，芬里尔张开巨口，上颚顶出天穹，下颚抵达大地，仿佛要吞噬整个宇宙。这头被背叛的巨狼终于迎来了复仇的时刻，他直扑众神之父奥丁。尽管奥丁拥有无比的智慧与力量，却无法逃脱命运的安排。巨狼一口吞噬了奥丁，完成了弑神般的毁灭之举，预言终究实现了。然而，因果循环随即到来，奥丁之子维达尔，这位沉默的复仇之神，脚踏着用历代皮匠收集皮革制成的厚鞋，一步踏入芬里尔的口中，抵住下颚，双手握住长剑，狠狠刺入巨狼的心脏。芬里尔轰然倒下，他的死亡标志住旧世界的毁灭，也为新世界的重生铺平了道路。这头巨狼的传奇，最终成为了一个关于毁灭与重生的永恒预言。芬里尔代表了自然界中那股狂野、混沌且无法被文明秩序完全规训的力量。无论神族如何试图用锁链去压制，这种原始力量终将在压迫中积累，最终爆发。众神因为恐惧而欺骗，因为欺骗而制造了更深层的仇恨。这则传说深刻揭示了北欧神话中的核心命题：统治者往往因为对失控的恐惧而亲手制造了推翻自己的敌人。
提尔的手臂是维持秩序所必须付出的牺牲，而奥丁之死则是宿命不可违抗的证明。在北欧神话的世界观中，即使是神也无法逃脱命运的编织，所有的欺骗与压迫终将在时间的长河中迎来偿还的时刻。然而，芬里尔的故事同时歌颂了另一种价值，明知不可为而为之的勇气。提尔明知身必入狼口可能失去手臂，仍选择以勇气直面命运。奥丁明知诸神黄昏终将到来，仍选择积极备战。这种在注定毁灭的命运面前依然奋力抗争的精神，正是北欧神话最动人的核心。巨狼芬里尔，这头游走在神话与毁灭边缘的野兽，最终成为了北欧神话中最悲壮也最令人深思的图腾。它既是毁灭者，也是旧秩序必然崩溃的见证者。芬里尔的传说跨越了千年时光，依然在人类文化中回响。它所承载的命题，恐惧与压迫，背叛与复仇，宿命与抗争，始终是人类文明的永恒课题。在北欧神话的终局，旧世界沉入深海，但新的世界也从废墟中重生。不要轻视任何被束缚的力量，因为总有一天，锁链会断，狼会归来。芬里尔的传奇最终成为了一个关于毁灭与重生的永恒预言，在人类文明的长河中永恒回响。